焊接机器人装调。一、机器人固定连线。首先用 M16 的螺钉预计力矩200牛米来连接机器人底座与基座。现在我们看一下动力线缆和编码器线缆的区别。中出式插头插在本体端，左边动力线缆，右边编码器线缆，标号分别为21和22。将控制柜前挡板拆下，侧出式的插头插在控制柜这一端，左边动力线缆，右边编码器线缆。将施教器线缆连接到控制柜上，所有线缆连接完毕，最后连接好电源线缆。这时可以控制柜上电。我们可以看到施教器显示到登录界面。这时我们登录施教器，并将机器人回到机械零点位置。2、焊机的连接安装。首先要进行焊机拆箱。拆箱完毕之后，清点物料。现在展示的是焊丝导丝管和焊丝盘部件。现在展示的是焊枪部件，分别有枪头、加持器、防撞传感器来组成这个焊枪。与焊枪、防撞传感器连接的是连接法兰。塑料袋内还有其他配件。现在展示的是焊机阴极线。现在展示的是控制电线缆。现在展示的是通讯盒部件。现在展示的是总装材料。总装材料内含有松丝机线支架、机器人连接板、各类连接螺钉及垫片。请大家仔细核对总装材料是否齐全。现在展示的是组合线缆。组合线缆两端分别是3头。现在展示的是送丝机控制盒部件。现在展示的是送丝机构。送丝机构与送丝机构搭配的还有送丝轮备件。现在展示的是焊机以及焊机说明书。焊接所有材料展示完毕。现在我们用 M5×10的螺钉4个，将送丝机支架固定在机器人的连接板的后方。
然后将机器人的连接板固定在机器人前壁筒上平面上，需要 M6×16的螺钉4颗及相应的弹簧垫片和平垫片。弹簧垫片先放弹簧垫片，再放平垫片。机器人连接板的位置可以根据焊枪径的长短来调节前后的位置。安装好后，如视频所示，现在将送丝机构安装在机器人的安装板上，需要用 M5×10的螺钉12颗，左右各6颗。左边6颗，右边6颗。将连接法兰安装在机器人6轴上，现在将焊枪固定在连接法兰上。固定完毕后，将防尘盖安装在螺钉处。现在将焊枪枪径连接到送丝机上，连接好的焊枪如视频所示，用 M10×25的螺钉及相应的垫片将送丝盘固定在机器人的1轴上。固定好的位置。现在需要安装导丝管，导丝管的一端要连接到送丝盘上，另一端连接到送丝机上。现在将送丝机控制盒固定在焊机上。现在将控制电线缆一端连接焊机，另一端连接控制盒 KC1。现在需要将焊机跟送丝机间的组合线缆连接起来。组合线缆一端有控制线气管阳极的这一端放在送丝机端，先连接控制线，然后进行气管的连接。最后进行阳极线的连接。
现在连接焊机端的组合线缆，其中包括 KC3， 现在进行 KC3 连接。然后进行焊机的正极连接。然后将气管连接到气瓶上，并且紧固。现在进行阴极线连接，阴极线的一端需要连接到焊机上，另一端连接到工作台上。现在进行防撞信号线连接，防撞一端有行插，里边的3根针处在一条直线上，将此头插在控制柜编号 C13 上。然后将防撞线的另一端连接到防撞传感器上。现在来安装通讯盒部件。通讯盒部件有一根地线需要跟焊机连接，通讯盒还有一端与 KC2 相连，还有一端看走线，行插插头3针呈三角形排列的这一端插头与控制柜 C14 端相连。现在来调整送丝盘安装角度，用扳手将送丝盘的螺钉拧松，然后将送丝盘拆卸下，调整好相应的位置，再安装上。这是它现在安装的角度。这是它之前安装的角度。现在我们调整好送丝盘安装角度后，将螺钉紧固，然后用扳手将其拧紧。现在我们来调整导丝管支架的角度。调整好导丝管支架的角度后，紧固螺钉。现在我们来更换送丝轮。送丝轮有2个槽，每个槽对应不同的焊丝直径，注意区分送丝轮2槽口的槽口直径。首先打开送丝机外盖，并拆下送丝轮固定螺钉。
拆下其中一侧的螺钉，将送丝轮取下，选择合适的直径来更换送丝轮。现在来更换另一侧送丝轮。固定送丝轮，旋紧螺钉，关闭外盖。3、机器人调试。首先要进行工程下载，用网线将控制柜调试网口和自身的电脑连接，把电脑的 IP 地址改成39段，然后进行工程下载。工程下载完毕后断电重启，然后进行视校器端的配置。首先配置防撞信号配置，然后进行模块配置，添加焊机类型奥特焊机，点击保存确认。现在进行视校器送丝按键检查，按住长按 F3， 看送丝轮是否转动，转动方向是否正确。现在进行视校器送气按键检查，打开气瓶，调整好压力，视校器送丝按键按住，看一下是否送气。现在进行焊丝安装。焊丝盘安装完毕后，将焊丝插入导丝管中，直至送丝机端。送丝机端有焊丝插出，我们压在导丝轮上，然后将它插入焊枪腔径内，然后压紧焊丝，盖上送丝机外盖。点动视校器上的送丝按键，直至焊丝从焊枪的枪头中伸出。这时我们需要进行焊机端的配置。焊机的 F1 和 F2 是显示功能选择， F1 可以显示不同的状态切换。最终现在我们让它显示当前电流， F2 当前显示是焊接电压。现在是焊丝直径选择，我们选择焊丝直径1。现在进行焊丝材料与保护器选择，我们选择碳钢。在焊机上还会有隐含参数表和报警代码表。
那如何进入高级功能菜单？长按存储加向上按键，然后向上向下来翻页。我们现在翻到了 P05 显示的是，你可以从隐含参数表中来查看 P05 显示的是起弧参数。